咱们都知道，欧洲最近热疯了，什么英国、法国、意大利，动不动地表温度就飙到40度以上。那帮平时嘴上天天挂着环保的老外，终于被40度的高温教会做人了，满大街是跪求空调啊，甚至把二手移动空调的价格炒高了好几倍。可就在中国空调在欧洲大杀四方的时候，半路突然跑出个程咬金。印媒和他们几个大财阀最近突然高调的对全世界宣布，我们要加速出海去拯救欧洲，把中国人的空调订单全抢光。好家伙，印度自己都快热疯了，夏天温度直逼50度啊！全球最热的100个城市里，它印度一家就能占到95个，出门就能被晒熟的地狱级高温下印度全国有超过90%的人家里面连个普通的冷气空调都吹不上，只能靠电风扇和恒河水硬扛。印媒自己是天天报道每年夏天因为这个热浪超额死亡好几千人呢，老百姓管空调叫比食物还要重要的救命药。这就怪了这自己家都快热挂了，当老板呢却急得火烧屁股，开香槟庆祝说要去帮欧洲人吹冷气，这到底是什么魔幻操作呀？很多人一听哈哈一笑觉得三哥又在做 PPT 强国梦了。但是我告诉你这里面呢还真下一盘大棋。印度那些大财阀不是傻子呀，他们敢这么狂，手里面呢确实捏着一张能和中国叫板的王牌，那就是廉价到极致的劳动力，以及西方世界现在拼命想拉拢他们的政治正确。那么问题来了，一个自己国内动不动就全国大断电的国家，到底哪来的勇气敢对垄断了全球80%产能的中国制造下战术啊？这要搞懂印度为什么要抢单，咱们就得先看看欧洲这块肥肉到底有多大又是怎么落到中国人手里的。那去欧洲旅游的朋友有没有发现一个奇葩的现象？哪怕是到了盛夏欧洲大街上也很少能看到那种就是挂满外墙的空调室外机。你要是去问当地人老外还会一脸傲慢的告诉你，我们欧洲是温带海洋性气候，夏天最热也就20多度，吹吹风扇就过去了。再说了，装空调多不环保呀，排出热风破坏大气层。而且呢，我们这儿全都是100年古建筑在外墙钻孔，那是对历史的亵渎。结果呢，老天爷专治各种不服这2年北半球极端气候爆发，欧洲的夏天直接开启了地狱模式40度的高温一连烤上好几个礼拜，连阿尔卑斯山的冰川都化了。这个时候老外才发现了自己那引以为傲的用来防寒的100年厚砖墙、双层玻璃，在夏天直接变成了天然的保温箱。热气一旦进来晚上根本就散不出去，那屋子里面比外面还要热，躺在床上就跟烙饼一样。这个时候优雅顶个屁用环保也顾不上了，欧洲人开始疯狂的抢购一切能够吹出冷风的东西。但是这个时候他们发现了一个极其尴尬的现实，欧洲本土的家电制造业早就被他们自己玩废了。由于高昂的电费、严苛的工会制度和慢如蜗牛的生产效率，欧洲本土品牌的空调产量少，价格贵，装一个空调光是排队预约工人可能就要等上大半年，等这个工人拿着电钻上门的时候，夏天都过完了。那这个时候呢，中国制造登场了。中国厂商太懂欧洲人的痛点，欧洲人不让在外墙钻孔是吧？嫌找安装工人贵是吧？没关系中国长三角和珠三角的工厂连夜开会，直接掏出了量身定制的神器——移动分体式空调和免打孔窗机。这玩意儿不需要工人上门钻孔，不需要破坏古建筑外墙，完全是合法合规，买回家5分钟自己就能装好。这种产品在国内可能也就是个小众品类，但是在欧洲那直接是救命仙丹有这个数据统计中国空调在欧洲市场的占有率在短短几年内从原本的10%几一路狂飙到了现在的41%，几乎是啃下了半壁江山2020年上半年，中国对欧洲的空调出口额同比直接暴增了40%以上。在很多欧洲电商网站上，中国品牌的移动空调只要一上架几分钟内就被秒光。那在一些二手交易平台上，原价几百欧元的中国空调甚至被炒到了上千欧元为什么中国企业能接受这泼天的放量？因为我们的产业链有超能力。在国内，中国空调的整机产能占了全球的80%，核心压缩机产能接近90%。
欧洲那边今天是要10万台，中国工厂全自动流水线火力全开，调整产线，调配零部件，打包出货，是以周为单位来计算的。这种恐怖的工业响应速度，全世界找不出第二家啊！那眼看着中国人坐在家里面数钱，数的手都酸了呀。印度坐不住了呀。三哥心想，凭什么呀？论人口，我们是世界第一；论工人的工资，我们比中国便宜的多呀。西方国家现在天天喊着要供应链去风险，要印度制造取代中国制造，这泼天的富贵，凭啥都让中国人给赚了？于是呢，一场轰轰烈烈的印度空调大跃进就这么开幕了。那既然要抢单，动静就得闹大。印度几家头部的家电巨头纷纷在媒体上高调亮相，宣布要在未来5年内新增几百万台专门面向欧美市场的高端空调和热泵产线。印媒更是敲锣打鼓在这个报纸的头版写上大字：印度能帮整个欧洲降温。他们的逻辑听上去挺像回事的。中国现在的劳动力成本上去了，而我们印度有无穷无尽的年轻劳动力工资呢只有中国的1/1000，而且欧洲现在天天讲这个绿色能效，我们正在开发最先进的节能热泵。未来欧洲人吹的冷气必须打上印度制造的标签。话说的漂亮， PPT 做的也挺精美的，资本市场上的散户也跟着高潮了。但是这个时候咱们就得帮三哥算几笔账了。首先，最魔幻的莫过于咱们开头提到的灯下黑现象。那根据国际能源署和印媒自己披露的数据印度的空调普及率直到今天依然维持在微不足道的7%到9%左右。这是个啥概念呢？在印度夏季的高温不是开玩笑的，那可是真正的致命热浪每年的4月到6月份新德里、孟买、拉贾斯坦邦这些地方气温轻松突破45度，极端的时候甚至能摸到50度的门槛在这么恐怖的高温下，全印度14亿人口里有超过12亿人家里面是没有空调的。那有一些底层老百姓为了活命，只能选择最原始的方法，在窗户上挂上近视的稻草席子，用电风扇拼命的往前吹。那或者是全家人躺在泥地上，指望泥土能带走一点点体温。印度每年夏天都会发社论反思，说高温已经变成了阶级分化，富人在吹着24度冷风，穷人在5度的高温里中暑。就在这家老百姓连基本的生存都快保不住全国空调市场一片空白的情况下，印度政府首先想到的不是怎么降低成本、改造电网，让自己家老百姓买得起、用得起空调，反而是急吼吼的要把这个产能拿去孝敬欧洲人，去赚欧元。这种把本国国民的生存需求扔到一边，一心只想去国际上跟中国争气的思路，本身呢就是一种极度扭曲的工业发展观。而且呢，印度在吹嘘自己要帮欧洲降温的时候，刻意隐瞒了一个更致命的现实：他们家自己的空调连自己国家的电网都快抢不住了。各位，在印度买空调只是第一步能不能开起来才是玄学。这印度的国家电网，那在国际上是出了名的玄学电网平时好端端的都能给你断个电，到了夏天千家万户的电风扇、抽水机一开，电网负荷瞬间拉满，变压器在街头噼里啪啦的炸，那是家常便饭为了防止全面瘫痪印度的电力部门只能搞轮流拉闸限电。那这就导致了一个搞笑的现象，在印度很多买了空调的家庭还得专门去买一个大号的家用稳定器和柴油发电机。电压高的时候呢，能把空调的电路板给烧了；电压低的时候，压缩机根本就带不动。印度厂商为了适应这种奇葩国情还特意研发了一种叫超宽电压空调的怪物。试问一个连自己国家稳定供电都搞不定，连自己百姓都吹不上冷气的空调产业，怎么去满足那帮对产品质量挑剔到骨子里的欧洲人咱们退一步讲也许有人会说，你别老拿印度的国内民生说事人家财阀在保税区里建工厂，专门出口挣外汇，不行吗？当年中国不也是这么走过来的吗？行，咱们今天就把一台贴着印度制造标签的空调拆开，看看里面到底有几分胜算那拆开之后，你就会发现，印度所谓的抢单中国，从头到尾就是个工业神话，因为他们踩中了3个无法逆转的死穴。第一，人工。印度最大的底气就是人工便宜中国工人工资可能是1个月要5、6千，印度工人可能1、2千，听上去成本赢麻，对吧？但是空调它不是衣服呀，不是鞋帽，它不是靠人工坐在缝纫机前一针一线缝出来的。
在现代化的空调生产线上，冲压、焊接、注塑、总装，大部分工序早就实现了全自动化或者半自动化。单台空调的成本结构里，一线组装工人的人力成本占比连5%都不到。真正决定一台空调贵不贵的是原材料成本、物流成本以及废品率。印度工人的平均受教育水平和产业纪律跟中国的熟练工群体完全就不在一个量级。在全自动的生产线上，一个工人如果手抖了一下，或者说没看清参数，导致一整批电路板烧毁，或者是制冷剂泄漏，这造成的损失能把你节省的1万个工人的工资差价全赔进去。更别提印度的工厂动不动就罢工停产，这种隐性成本比中国高太多了。还有第二产业链，这可是最致命的一点咱们现在呢，把这个空调外壳拆掉，一台空调技术含量最高的东西是什么？是压缩机，是四通阀，是高精度铜管，是电控芯片。那么请问，这些东西印度自己能造吗？答案是基本不能。全球近90%的压缩机产能在中国手里面。印度那几家高调宣布要扩产的本土品牌，他们所谓的新建工厂，其实就是盖了几个大厂房，买了几条组装线。他们必须跟中国的厂商签合同，进口中国的压缩机、铜管、冷凝器和芯片。这些零件从中国漂洋过海的运到印度，然后在印度的工厂里，由印度工人用螺丝刀把它们拧在一起，最后贴上一个印度制造的标签，再运到欧洲去。各位，这明明就是帮中国产业链洗澡印度动静闹得越大，空调卖的越多，中国上游的零部件厂就赚得越嗨。印度在中间承担了最高的物流成本、最高的关税风险、最低的组装利润，最后媒体还配合着吹牛，这不就是现实版的感动中国吗？那还有第三欧洲技术标准。欧洲买空调，第一呢看能效，第二看环保，第三看噪音。中国企业为了跨过这道门槛跟欧洲人玩了20年交了无数的学费，设立了专门的海外研发中心，针对欧洲的电压、气候、建筑结构做定制化改造，才拿到了欧盟的 CE 认证和各种绿色通行证。而印度的空调产业呢，由于长期在国内服务低端市场，他们根本就没有高精度的系统集成和自研算法能力，想在短短1-2年内造出符合欧盟苛刻标准的高精尖热榜空调，那在技术上无异于天方夜谭所以呢，聊到这里这场所谓的中印空调欧洲大决战，真相已经彻底大白了。印美所谓的抢订单不过是一场精心包装出来的政治秀和资本游戏。站在前台的印度财阀，通过向媒体放风、高调表态来拉抬自己的股票市值，顺便向西方世界纳个投名状，证明自己正在努力配合供应链去中国化。但是冰冷的工业数据和产业化逻辑无情的戳破了这个肥皂泡。好啦，今天就聊到这儿啦，我是小兰，咱们下期再见。